伯爷来了，是伯爷来了。伯爷，您不是随军出征了吗？立下了点功劳，被陛下提前召回京了。这次大败突厥大军，李靖大帅认定伯爷的功劳最大呢，那伯爷一定会加官进爵的，恭喜伯爷。仁贵这次也立下了不小的功劳，等大军凯旋之后，朝廷论功行赏肯定少不了仁贵。我只是一点微末之功罢了，都是伯爷提点。我这次来是看看种的玉米怎么样了，毕竟几十万的赌注呢。伯爷种的玉米好着呢，长得真是喜人，那米穗真大。这就是玉米的米穗吗？怎么样，大不大？大，太大了。这个时候还没熟，不过是正鲜嫩最好吃的时候。村长给我搬一些玉米，我要带回去。伯爷，玉米是好庄稼，这可是明年的粮种啊。掰几个玉米而已，这有100亩地呢，不差这几个。好吧。哈哈，就等你老弟了。家父因为太过忧心顾慕，以致抱恙在身，不然会亲自来感谢伯爷的大恩。这可使不得，我只是小辈，哪里当得起老公爷的拜见。老公爷如今身子如何？自从知道老弟从突厥兵手里救下姑母之后，家父的身体就开始好转了。家父就是忧心过重，如今心事解开，再养段日子也就无恙了。那就好。对了，长乐来了吗？哈哈，今天不止长乐公主来了，还有晋王殿下。晋王殿下不就是未来的皇帝李治吗？这个大腿要抱。哎呀，咱们北征的大功臣来了。见过公主殿下。见过姐夫。哼，你这个小机灵鬼。伯爷，这是智奴。这小屁孩就是李治啊，貌似未来的大唐皇帝在长乐面前没有什么牌面啊。原来是晋王殿下，来来让姐夫抱抱。虽然是头一次见，但是却觉得非常亲近，这一定是特别的缘分啊。姐夫竟然对我这么热情，这是为什么？姐夫，听说你制造的炸弹好厉害啊。这里没有原料，不然我现场制一个让你看看。没想到你这么喜欢智奴，竟然连我都被忽视了。智奴，你不是想要琉璃马吗？可以吗？姐夫，可以给我制个琉璃马吗？哟，不就琉璃马吗？我送你一马车。哦，太好了，姐夫你太好了。一马车沙子就和未来的皇帝打好了关系，这买卖真是太值了。姐夫，你这包袱里面是什么呀？这可是稀罕东西，玉米。玉米就是在朝堂上和吴御史对赌的玉米吗？玉米，田里的玉米长出来了？当然长出来了，而且长势非常好。现在玉米还没有成熟，却是最鲜嫩可口的时候，所以我带了点过来给你们尝个新鲜，或煮或烤，味道都不错。那赶紧让我们开眼界，看看玉米长什么样。两个像个小宝贝儿，玉米竟然这么大。其实里面只是个棒子，只有外面这一层子是粮食。这玉米的颗粒可真够大的，一个玉米粒能抵上多少小米粒啊？吴御史这下可输惨了。怪不得叫玉米，果然晶莹如玉，好漂亮啊。其实等熟透晒干之后是金黄色的。你们闻闻，还有一股香甜的气息。是啊，闻着好香啊，吃起来一定好吃。当然好吃，无论煮着吃还是烤着吃，味道都不错。今天这么热闹啊。没想到三哥也来了，今天真热闹。见过吴王殿下。可找到你了，找你好几天，连个人影都没见到你。殿下找我可有什么事？父母妃之命特来拜谢，伯爷日后有用得着我李克的地方尽管开口。原来也是为了我救了萧皇后之事，杨妃是萧皇后的女儿，所以杨妃让李克来拜谢也是理所应当的。一点诚意都没有，我看你就是想来蹭我的玉米吃。可不就是闻着香味了吗？这就是玉米啊，这么大，这下吴御史可输惨喽。不到最后一刻谁知道呢，也许人家吴御史家田里确实产量大呢。今天不说这个，来先把这玉米烤了吃，今天大家都尝个鲜。今天天气真好啊，秋高气爽，趁着玉米没熟的空档，皮大才子就做首诗呗。也罢，大家都好久没见了，我就做首诗助助兴吧。远看那山黑乎乎，上头细来下头粗，有朝一日倒过来，下头细来上头粗。哎呀，你们竟然偷偷的开诗会也不叫我。不是诗会，只是让伯爷临时助兴一首。喽，妹夫又有大作，哈哈，
那还不赶紧让本王听听，本王此生最爱诗词歌赋了。知道四哥的喜欢，你听好了，远看那山黑乎乎，上头细来下头粗，有朝一日倒过来，下头细来上头粗。皮小宝，你太速侠了。太子殿下。大哥，拜见太子殿下。